将橄榄油、百香果酱、意大利黑醋，将调味料油醋打匀，静置差不多15分钟。南瓜蒸半熟，切片煎熟，酪梨切丁，番茄薄瓣备用。羽衣橄榄我们取叶去梗，取平底锅加入少许橄榄油，放入羽衣橄榄，快速拌炒后关火。最后我们加入酪梨丁、番茄及南瓜片，少许的玫瑰盐及黑胡椒粒，轻轻的混合拌匀装盘。最后我们摆上芽菜，淋上油醋，最后撒上杏仁片即可。